下面学习袖子的编织。袖子有相同的2个，编织方法都和前后片基本相同，也是采用上下针交替起针的方法起针。起针后对照图纸编织。后面编织过程中还用到了右加针和左加针，下面单独给大家演示这2个针法的编织，其余部分对照图纸编织即可。下针右加针。通常情况，线圈下方是辫子，先挑这个辫子右侧一根线，织一针下针，这个就是加出的一针，然后继续穿入这一针的线圈，织一个下针，这样下针右加针就织好了。可以发现，在一个辫子内织出了2个线圈。我再演示一次。先挑下方，辫子右侧一根线，织一个下针，然后挑起这个线圈，再织一个下针即可。下针左加针。通常情况，线圈下方是辫子，先挑这个线圈，织一个下针，然后找到线圈下方第2个辫子，左针从左往右挑起这个辫子左侧一根线，然后织一个下针，左侧这一针就是加出的一针，这样下针左加针就织好了。袖子织好后需要扶针收针，下面给大家提供收针的方法，先学习方法再编织。边织下针边收针。一般织完大平针后，在正面可以用这种方法。这种情况收针时，先织2个下针，然后左针挑起前一针，盖过后一针，这样就收好了一针。继续织一个下针，然后左针挑起前一针，盖过后一针，这样就又收好了一针。我继续将它们收完，每次都是织下针进行收针。
现在还剩一个线圈，拉大线圈，然后预留线头断线，线头长度根据织物的具体情况而定。通常只要预留10厘米左右即可。将线头从线圈中穿过，拉紧。这个就是边织下针边收针的方法。无论哪种收针方法，结尾固定线头的方法都可以参考这里的演示，并且全部完成后，如果不是特定预留长线头用于缝合，这样的短线头可以在反面顺着织物的纹理收一下。尽量不要影响正面纹理。收线头时，可以将整个线头全部收完。袖子织好后，也另取线，把袖子侧边缝好。缝合方法和前后片的缝合方法相同，也是采用行与行连接的方法。大家按照前面学习的方法，先把袖子缝好。袖子缝好后，将它缝到袖笼位置。缝合前可以用记号扣大致均匀的固定到袖笼位置后再缝。如果没有记号扣，可以用别针或者回形针代替，采用针与行缝合的方法进行缝合。下面给大家提供针与行的缝合方法，可以先学习方法，然后再缝合。如果针是收针状态，需要与行缝合。针这一侧就挑8字，行这一侧就挑横向度线。并且如果行数多于针数，就根据情况在适当位置同时挑2根横向度线。如果不需要缝出来辫子效果，就将线拉紧即可。这样一只袖子就完成了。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，将另一只袖子也编织完成并缝好，这样袖子就讲完了。下面学习领子，在前后片领口位置调针，然后绕圈向上编织单螺纹针法，最后进行收针。领子第一圈的调针，具体针数请参考图纸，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进行调针，只需要使织片平整即可。下面我先提供一个调针的方法，再提供一个收针的方法，大家先看演示，再进行编织。先挑织第一圈，我用这个小样演示。我们从后片开始挑针，可以发现
后片一般分为3段，2个侧边以及中间部分。挑之前可以先根据图纸上的要求，将后片总的挑针数分配到这3段。通常中间都是一一对应挑针，剩下的针数均匀分到2个侧边即可。例如，我总共要在这个后片挑21针，中间一一对应挑11针，这11针通常就是中间浮针收针的针数，剩下的在2个侧边分别均匀挑5针即可。挑针的这一圈全部织下针，对于这样的侧边，就是挑边缘的几根线，注意要大致均匀。这里我用不同颜色的线演示，方便观看。侧边挑好后，中间一一对应挑11针。完成后，这个侧边继续均匀挑5针。完成后，到了前片位置，将前片总的挑针数同样分配到这3段。例如，我总共要在这个前片挑39针，中间这里我收了7针，因此两边各挑16针，大致均匀分配即可。全部挑好后，核对针数，然后将它们均匀分配到3根棒针上。这样，第一圈挑针就讲完了。全部织完后，进行单螺纹收针。先织2针和下方纹理相反的针法，这里第一针下方是辫子，第2针下方是横线，因此先织一个上针，再织一个下针。然后将前一针盖过后一针，
这样就收掉了一针。继续织一针和下方纹理相反的针法，这里是辫子，应该织一个上针。织之前，左手捏住右针线圈底部，将针取出，放到线的下方后，穿回线圈，然后织上针，再将前一针盖过后一针，这样就又收掉了一针。继续织一针和下方纹理相反的针法，这里是横线，应该织一个下针。织之前，将针取出，放到线的上方后，穿回线圈，织一个下针，再将前一针盖过后一针，这样又收好了一针。每次都要编织和下方纹理相反的针法，并且织之前都要通过移动右针变换线的位置。织上针时，线在上方；织下针时，线在下方。我们继续将它们收完。还剩一个线圈时，线头稍微留长一点。固定线圈，最后可以用这个线头将首尾缝一下，确保没有明显的凹口。这样单落纹收针就完成了。这样领子就讲完了。最后来学习装饰，分为前片装饰和袖子装饰。先来学习前片装饰，为钩织部分和袖子部分两种。先来学习钩织部分，钩织部分的装饰两款基本相同，一款为兔子，另一款为小熊，其余的都一样，为爱心、彩虹、蘑菇、云朵、长条和五角星组成。先学习兔子和小熊的钩织，都是由主体和装饰组成。先钩织主体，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绕圈钩织。兔子和小熊的主体起针及第一圈钩织方法相同，用到的线针法有长针、引拔针、锁针、长针加针、中长针、短针加针、长针一针放3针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起对应数量的锁针，
起针完成后，来钩织第一圈，先立3个锁针起立，接着在倒数第4个锁针里钩3个长针，调锁针上方的半针钩织。接着在相邻3个锁针上分别钩一个长针，钩好后，在剩余的这个锁针上钩7个长针，钩好后旋转织片，调锁针剩余的2根线钩织，先依次钩3个长针，钩的时候收好线头。接着在开始位置钩3个长针，钩好后与起立针引拔连接，挑第3个锁针上方的2根线钩织，拉紧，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。起针多余的线头可以剪断了。下面来钩织第2圈，先立2个锁针起立，接着在上一圈引拔的同一位置钩一个中长针，钩好后在相邻一针钩一个短针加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2个短针。注意这针有点变形，不要漏掉。继续在相邻一针钩一个中长针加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2个中长针。完成后，在相邻一针钩一个长针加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2个长针。钩好后，钩6个锁针，接着从倒数第2个锁针开始钩引拔针，这里的引拔针是椭圆形，表示不用拉紧。
勾好后，继续对照图纸，把这一圈勾完。完成后，与起立针引拔连接。这样第二圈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织第三圈，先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在上一圈引拔的同一位置钩一个引拔针。接着先沿着针目钩引拔针，到了锁针位置，调锁针，剩下的2根线钩织，先钩一个短针，2个中长针，一个长针，接着在相邻这个锁针里钩7个长针，钩好后，从相邻一针开始钩织，调引拔针的同一入针位置钩。钩好后，间隔2针钩一个引拔针，继续对照图纸把这一圈钩完。完成后，与第一个引拔针辫子引拔连接，拉紧，最后预留长线头断线。这样兔子主体就钩好了。下面来缝合装饰，在第一圈两端大致中间位置缝上眼睛，缝好后在眼睛中间缝上鼻子，下面请看演示。先剪一节约30厘米的线，抽取其中一股，
穿入细一点的缝针。先在织片反面固定好线头，然后在对应位置出针，缝一个珠子作为眼睛。缝好后，在反面渡线到另一端缝上另一个眼睛。如果大家想要牢固一点，可以多缝2次固定。缝好后，在2眼之间缝上鼻子，先在大致中间缝一条横线，大约粘1针，然后再绣一条不到0.5厘米的竖向线段。将这个横向线段压在下方，缝好后，在反面藏好线头，这样装饰就完成了。最后用预留的线头将兔子缝到对应位置，具体的位置大家可以参考成品，也可以根据喜好选择缝合。下面演示一下缝合方法，这里我用小样演示，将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，然后在对应位置缝合，前片调表面的线圈，和兔子反面表面的线圈缝合。沿着这一圈把兔子缝完，缝的时候边缝边调整，不要缝歪了。缝好后，在前片反面打结长线，
这样兔子就缝好了。到这里兔子就讲完了。下面来钩织小熊。起针和第一圈的钩织方法和兔子完全相同。下面来钩第二圈，先立3个锁针起立，然后在上一圈引拔的同一位置钩一个长针，接着相连一针，钩一个长针加针，然后继续对照图纸钩织。钩好后与起立针引拔，拉紧，这样第2圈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织第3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先依次钩6个引拔针，接着钩2个锁针，然后再相连一针，钩一个长针1针放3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3个长针。钩好后，继续对照图纸，把剩余的钩完。完成后，与第一个引拔针辫子引拔连接，拉紧，最后也预留长线头断线。这样小熊主体也钩好了。下面按照兔子眼睛的缝合方法，先缝上眼睛，然后在2眼之间缝上鼻子。下面演示一下鼻子的缝合方法。接着缝眼睛的线头，先绣一个8字形，然后在上方横向大约缝6条线段，稍微短一点。缝好后，也在主体反面藏好线头即可，这样小熊的装饰就完成了。然后也将它缝到前片对应位置即可。缝合的方法和兔子相同，这样小熊也讲完了。下面来钩织爱心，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钩织。用到的新针法有锁针1针的狗牙拉针，下面请看演示。先环形起针，完成后立2个锁针起立，接着在起针的大洞里钩一个长针，2个锁针，一个中长针，一个锁针，一个长针，
接着钩一个锁针1针的狗牙拉针，先钩一个锁针，然后挑长针前方1根线和下方1根线，钩一个引拔针。这样一个锁针1针的狗牙拉针就钩好了，继续对到图纸，钩织。最后2个锁针钩好后，在起针的大洞里钩一个引拔针，然后收好线圈。最后预留长线头断线。起针的线头在反面长起针固定。这样一个爱心就钩好了，纹理清晰的这一面是正面，另一面则为反面。下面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把剩余的爱心钩完。爱心都钩好后，将它缝到对应位置。具体的位置大家可以参考成品，也可以根据喜好选择缝合。缝合的方法和兔子相同，也是挑爱心反面表面的线圈和前片表面的线圈缝合。下面大家按照前面学习的方法把爱心缝好即可。下面来学习彩虹的钩织，也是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钩织，每一行都需要换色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起对应数量的锁针，起针完成后，来钩织第1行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从倒数第2针开始对照图纸钩织。最后一个短针钩好后，预留一点线头断线。将线头在反面藏好。将起针的线头也在反面藏好，这样第1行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织第2行，先接线，取出对应颜色的线，在第1行第1针接线，这一行都是挑后半针钩织，也就是远离自己的1根线，挑第1针后半针接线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接着对照图纸把这一行钩完。钩的时候收好线头。钩好后也预留线头断线。
将线头在反面藏好即可。下面大家就按照这样的方法把剩余的行数钩完。注意，每一行都是挑后半针钩织，钩好后也断线藏线即可。最后一行钩好后预留长线头断线，然后按照前面缝合的方法将它缝到对应位置。缝合时自然弯出弧度，针目位置朝上。下面大家自行将它完成，这样彩虹也讲完了。下面来学习蘑菇的钩织，分为蘑菇头和蘑菇杆。先学习蘑菇头的钩织，由主体和点点组成。先学习主体的钩织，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往返钩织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环形起针，然后来钩织第一行，立2个锁针起立，然后在起针的大洞里钩对应的针法。钩好后收好线圈，这样第一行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织第2行，立2个锁针起立，翻面。这2个锁针对应上一行的最后一针，从相邻一针开始沿着针目钩对应的针法。注意，翻面后针目在左上方的位置。把这一行钩完。最后的中长针，调起立针上方的2根线钩织。完成后，第2行就钩好了。下面来钩织第3行，先立2个锁针起立，翻面，然后对照图纸把这一行钩完。最后2个锁针钩好后，在最后这个短针同入针位置再钩一个引拔针。然后预留长线头断线。将最后一行正面的这一面作为蘑菇的正面，起针的线头在反面藏好，这样蘑菇头就完成了。下面来绣纸点点，采用节力绣的方法绣纸，数量和位置随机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剪一截约20厘米对应颜色的线穿入缝针。先在反面固定好线头，然后在任意位置出针，接着用左手的大拇指压住缝针，
在缝针上绕线3圈。这里如果大家想要点点大一点，可以多绕1到2圈，然后将缝针垂直插入织片。稍微拉紧，这样一个点点就绣好了。然后在任意位置出针，绣至第2个点点。完成后，第2个点点就绣好了。后面如果线头不够时，在反面打结藏好，然后另取线，在反面固定好，继续绣制即可。这个就是点点的绣制方法。全部绣好后，在反面固定好线头，这样蘑菇头就讲完了。下面来学习蘑菇杆的钩织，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钩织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起对应数量的锁针，起针完成后，来钩织第1行，立2个锁针起立，然后从倒数第3个锁针位置开始钩织，把这一行钩完。最后2个锁针钩好后，在最后中长针的同一位置钩一个引拔针，预留长线头断线。起针的线头收了部分剪断，这样蘑菇杆就讲完了。蘑菇头和蘑菇杆都钩好后，也将它缝到前片对应位置，先缝合蘑菇杆，结束位置朝上。缝合的方法和之前相同，缝好后再缝合蘑菇头，缝合时与蘑菇杆重叠一点，缝合时注意有点点的这一面朝外。下面大家自行将它缝好即可，这样蘑菇也讲完了。下面来学习云朵的钩织，也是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绕圈钩织。用到的针法前面都有演示过，大家对照图纸将它钩好即可。钩好后也预留长线头，然后将它缝到对应位置即可。这样云朵也讲完了。云朵缝好后，在云朵下方缝上线段，作为雨点，共6条小线段，每条线段约 0.5厘米，每条缝2次，中间2条为同一种颜色，左右颜色交错。具体线段颜色大家也可以根据喜好绣制。下面我用小样演示一下绣制的方法。先剪一截约20厘米对应颜色的线，穿入缝针，然后在对应位置反面固定好线头。这里我已经提前准备好了，然后开始出针绣制。同一种颜色，第1条绣好后，间隔约1厘米绣第2条。如果是绣交错的颜色，在对应位置出针绣制即可。绣好后，也在反面打结长线。下面大家按照这样的方法把线段绣好即可。这样雨点就讲完了。下面来钩织长条，也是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绕圈钩织。
用到的新针法有短针1针放3针，下面请看演示。大家先对照图纸，把起针和第1圈勾好，勾好后来钩织第2圈。这里我用小样演示，先立一个锁针起立，接着先钩一个短针，然后钩一个短针1针放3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3个短针。钩好后，短针1针放3针就钩好了。下面对照图纸，把这一圈剩余部分钩完。钩好后引拔结束，预留长线头断线。一个长条就钩好了。下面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再钩一个长条。长条钩好后，也将它缝到对应位置。这里缝的时候，在两端缝上纽扣。下面请看演示，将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，沿着一圈缝合。这里我继续用小样演示。先在其中一端缝上纽扣，然后沿着一圈继续缝合，缝到另一端时也缝上纽扣，全部缝好后再反面打结长线。下面大家自行将它缝好。缝好后，按照同样的方法把另一个长条也缝好，这样长条就讲完了。下面来学习五角星的钩织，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绕圈钩织。用到的新针法有长场针，下面请看演示。大家先对照图纸，把前3圈钩好。这里我已经钩好了，下面来钩织最后一圈。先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钩一个短针，一个中场针，接着在相邻1针钩一个长针，和一个长场针。长场针的钩法是绕线2圈，穿入，将线钩出，然后绕线从前2个线圈中钩出，重复3次。1、2、3，这样一个长场针就钩好了。继续对照图纸，把这一圈钩完。最后一个短针钩好后，与第一个短针引拔，最后预留星星最后一圈约3倍的线头。然后也将它缝到前片对应位置，这样星星就讲完了。下面来缝制袖子部分，在前片其中2个色块绣制线框，上方这里只绣3条边，下方这里绣4条边。绣制时横向线段，每个线段间隔2针。竖向线段
在两针之间绣制，每个线段间隔2到3针。这里的线段长短和距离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绣制。下面演示一下绣制的方法。我继续用小样演示，以下方4条边的为例演示。先剪一节约60厘米蹲颜色的线，在反面固定好，然后开始出针绣制，距离色块边缘约2针。间隔2针入针，继续间隔2针出针。绣的时候线段不要拉得太紧，以免织片皱缩。横向线段绣好后，绣竖向线段。绣好后，也在反面固定好线头，这样下方4条边的线框就绣好了。下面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，将3条边的线框也绣好即可。这样绣制部分的装饰就讲完了。到这里，前片装饰就讲完了。最后来制作袖子装饰，需要先按照纸样裁剪，然后再缝合。大家先按照纸样在绒布上画出轮廓，然后将其裁剪好，再缝到袖子位置。大家先将其剪好，下面演示一下缝合的方法。剪约40厘米蹲颜色的线，抽取其中2股，穿入缝针，一端打结。先在反面固定好线头，这里我先缝合大的，有凹口的这个位置朝着袖口，然后沿着一圈缝合。距离边缘1点位置，沿着一圈缝合。缝的时候线头也不要拉得太紧或者太松。把这一圈缝完。大家缝的时候线段尽量均匀。缝好后，也在反面打结长线。这样这个大的就缝完了，然后在上方将其余的4个也分散缝好即可。
缝合的方法都相同。缝好后，把另一个袖子的装饰也缝好，这样袖子装饰就讲完了。到这里，这款衣服就全部讲完了。如果大家在编织过程中还有不清楚的地方，可以与我们的客服联系。苏苏姐家，一针一线，享受生活乐趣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集再见。